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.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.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. Good tidings to you. 啊，洛卡伊啊，好未？好啊呀，按10连杯啊咧。好咯。好啊，好，咱就来欢迎伊的表演。叮叮当，叮叮当，铃声多响亮。当当啦啷，当当当当，你看里面要吃济。当当当当当，做伙来。叮叮当，叮叮当，铃声多响亮。好，洛卡伊啊，嘿你今仔日穿啊安尼红记记，真正非常的有圣诞的气氛哦。炸两杯啊！你好知啊！今仔日是上欢喜的时阵呢。是安怎是上欢喜什么代志啊？圣诞节啊！圣诞节哦。是咯。你唔得爱甲我讲我清楚。我就跟你讲，跟你没知识也要看，有常识没常识也要看电视，没看电视也要有听故事。哦。人家我最近是无用汽车。哈？无用啥哈？你唔知啊？最近的台中是发生超大代志呢。超大的代志哦！无选举，无是啥物大代志哈？百货公司的周年庆，唔是哦，百货公司的圣诞节购物季啊！你拢唔知哦？化妆品啊，化妆品买2000送200呢，大家电送200咯，200啦！化妆品买2000送200。这个全馆买3000送300啊！这个大家电买5000送500呢！洛卡伊啊！嘿，我听你讲遮济，我有一个感想啦。嘿，安娜，你是毋是？是要讲我人水可会晓想啊？唔是啦，我是要讲啊，你强骗去啊啦！哎呦呀，是啥物人甲我骗啊？人讲是迄个中友百货卖 SK2 的卖，我卖遐贵啊，是讲迄个卖酷奇的卖啊，卖遐贵。是啥物人甲我骗？是啥物人甲我骗？咱唔紧讲。哎呀，其实唔是你买贵啊。是骗你的，是只会利用圣诞节来赚你的钱的生理人啊！你是咧讲啥话啊？圣诞节唔是着爱买圣诞礼物，唔是着爱食圣诞大餐。无可以，我问你，你是毋是逐年拢安尼过圣诞节对毋对？是哦，安尼真好呢。你每一年安尼走圣诞节的时阵，走百货公司。走餐厅，你做同款的代志。是。当圣诞节结束了后，你的心内敢有一种满足的感觉呢？你袂歹呀！你看，剩遮尔啊侪礼物，有遮尔啊水的衫，有遮尔啊水的鱼糕啊，有遮尔啊水的花。哎呦，我毋是咧问你这啦，我是咧问讲，你的心内敢有因为遮的物件就满足啊啦？哪有可能拢满足？逐年迄物件拢是推陈出新，遮个菜色嘛是无共款呢。洛卡伊啊，你敢知影第一个圣诞节故事咧？你是讲圣诞老公公哦，就是迄个大口的圣诞老公公啊，迄个路安尼哈哈串伊咧哦。毋是啦，咱第一个圣诞节，毋是圣诞老公公啦。第一个圣诞节是发生伫以色列的一个小乡镇，迄个乡镇叫做伯利恒。迄就是耶稣降生伫马槽内面的故事啦。听你安尼讲，我就有印象啊呢。我有看过迄个圣诞的图片哦。安尼就，哎呦。就甲这个共款啊！对。毋过我有一个问题呢。耶稣降生有啥物特别嘞？有啥物
甲伊庆祝啊！非常的好。今仔日将也讲到咱今仔日伫即个所在的目的咯。是安怎讲？当耶稣降生的迄暝，有一群伫外口咧过羊，半暝嘛咧过羊的遮个人。因伫迄个所在咧值夜班的时阵，忽然间有一件特别的代志来发生啊！竟然有一群的天使现伫因的前面啊！真恐怖！即群的天使因大声讲：“莫惊，我甲恁报大好的消息，是关系到万百姓的。因为今仔日伫大必的城内面，为恁生了救主，就是主耶稣。恁要看见一个婴仔，包着布倒伫马槽内底，迄就是记号啦。所以你咧讲的救主就是耶稣？无毋对，含耶稣的名嘛是天使启示予玛利亚的丈夫。耶稣的名意思就是要将家己的百姓对罪恶中甲拯救出来啦。讲嘛是有道理呢。你骗空远的无一个好人啊！这个社会人的心魔真正是足恐怖的哦。所以啊，咱的圣经内底就有一句话，讲到上帝疼世间人，甚至将伊的独生囝来赏赐予世间。既若信这位独生囝的，就无抵到灭亡，反倒得到永远的生命。所以这个耶稣毋是就是上帝的独生囝？无毋对，这位降生的耶稣，毋是任何的伟人，或者是宗教的领袖，伊是上帝的独生囝，也是咱世间人的救主。只要接受伊，成做咱的救主，伊咱的所有的罪孽，拢会使互耶稣的十字架来承担。咱嘛毋免阁担心，咱前世的冤亲债主太济，咱今生的罪孽太严重，耶稣拢会当清起咱的罪，互咱的生命重新出发。你讲这个道理吼，真正对我有够实用的呢。我想着吼，阮迄厝边吼有一个叫做林宝玉小姐啦。敢若听过哦。过去吼，因兜。过去因兜吼，拜拜吼，来拜到三体的，拜到即个拜拢无平安呢。结果吼，听讲吼，因全家拢信耶稣呢。哇！今仔日吼，佮讲伊去做暗会主持人呢，真厉害哦！嘿啊！这款遮优秀的，安尼真正介绍我甲熟悉，恁讲对毋对啊？有遮尔好，原来毋免烧金纸制造空气污染，阁会当得到真正的平安，多卡伊啊！接受耶稣这个降生的福音。这是圣诞节上好上好的礼物啊！真的呢，听你安尼念念的耶稣的故事吼，我今晚我心内，好舒服啊！是啦。你若愿意，在座的咱若愿意，每一礼拜教会伫礼拜日的早起，拢有主日的礼拜，咱就会当来到教会，搁较认捌这位疼世间人、放弃天顶荣华富贵来拯救咱的主耶稣。好，我一定去。我想吼，敢若有耶稣吼，才会当互我心内底。迄个空虚的灵得到满足。安尼最后，咱也来讲几句祝福咱大家的话吧。安尼，我要来祝福大家啊，圣诞快乐啦！会当来享受耶稣，互咱的平安甲快乐啦！毋是像过去来买东买西开几粒万。
那呢，我嘛要祝福咱大家圣诞快乐，新年平安顺利。更加好的是，会当接受咱的主耶稣得到天顶上帝的祝福满满。人的祝福实在是有限，但是上帝的祝福永远无限。来，祝大家圣诞恭喜！耶稣听你，拜拜。